看看新闻网。沪上主持人明优新评选可谓是上海主持界的一场春晚。那今年的 SMG 明优新播音员主持人评选的颁奖盛典，12月26日圆满落幕。除了名嘴阵容完胜去年，今年的明优新盛典还多了那么点幸福的味道。曹可凡、陈荣这两位上海家喻户晓的主持人，为了今年的盛典可没少忙活。除了担当晚会主持，两人还是今年的评审。不过当晚却被串场的脱口秀主持王自健抢去不少风头。获奖的几位举手，我看一下。获奖的，好，你们幸福吗？哦，你们慢慢幸福吧。没关系，没获奖的人才是大多数嘛，对吧？还有那些被提名的但没获奖的，我看更多是吧？你们尴尬吗？像我这种没被提名又没获奖的，我心安理得多了嘛，对吧？没得奖没提名，王自健自然毫无压力，玩得不亦乐乎。这不，没一会儿他又在主持人林海的魔术中闪亮登场。我刚才看完提名没我就已经开车回家了，你知道吗？我都到高架上了，你怎么给我拽回来了？谁干的你是吧？对，你给我拽，你把你奖给我吧。当晚的表演节目清一色是 SMG 的主持人们挑大梁，著名编剧王丽萍、歌手孙伯伦、罗中旭都只是作为颁奖嘉宾登场。许久没有在镜头前出现的前申花足球队队长范志毅也意外亮相。他老说我，说你什么呢？哎呦，那时候谁说我呀？就他说我，就是那时候没人敢说你是吧？哎，就他说我，他说的，哎呦我毛！但是唐老师的确说得好，这说的申花全赢的。围绕幸福的声音这个主题，今年的明优星大打爱情牌，主持界的荧幕情侣一对对悉数登场。我借用新秀候选主持人雅静经常说的一句话，就是失意时坦然，得意时淡然，真其必然，顺其自然。既然你已经套用过雅静的话了，那刚才跟这位女性听众牵手的时候，你压力大吗？所以我刚才牵得很松。沪上著名的播音员小军和新上的主持人雅静爱得高调，这一次双双入围播音主持新秀奖的两人，不但在微博中卖力为彼此拉票，晚会开始前雅静还细心地为小军的服装出谋划策。他算前辈吧，他去年就已经入围了，真是的，还得了最佳网络人气奖是吧？运气不错。对，这次凭借这个雅静老师在这边对我的指导呢，我相信我即使获不了奖呢，也能够从他的身上学到很多优秀的意志品质，这点非常重要啊。电台方面我不能给你纪念。金话筒得主何洁与丈夫林海也在台上恩爱相拥，妻子优秀能干，林海作为家人一方面骄傲自豪，另一方面也为何洁的身体操心不已。我觉得在我们两个人之间最可贵的是，有的时候就是一个眼神一个拥抱就等于所有的千言万语。如果有什么特别祝福的话，我想我唯一要跟他说的就是他应该多注意点身体，不要因为夜戏们非常辛苦很累。不过当晚最瞩目的一对还要数中国达人秀的主持人程雷和他的那位神秘女友。我不让来的，我始终我可以我在一趟上来。哎，左边左边啊！我这个你谁比赛你做得成。在拥抱之前，我首先特别不满意的是曹大哥居然当着我的面牵我女朋友的手。程雷那女朋友三个字将自己与年轻女主播王萌萌的恋情大白于天下，可突然被曹可凡拖上舞台的王萌萌显然有些手足无措。恭喜你，不客气。哎，侬得觉悟下来，王书记讲的恭喜啊。看着一旁的女友难以招架，程雷马上挺身而出，一番深情表白动人又实在。感谢的，我要感谢 SMG， 感谢这个大的集团，非但给了我工作，给了我一个谋生的手段，给了我事业，也给了我老婆。尽管求婚还没成功呢哈。我不知道为什么，很多就是中年观众，看到我都想把我招做女婿。现在借着我们 SMG 这个节目，特别向大家提醒，不要再说了，再说家庭要破裂了。谢谢大家。究竟你喜欢的主持人们都获得了哪些奖项？还有什么更多精彩的主播故事？新娱乐频道1月2日将为观众送上这一场精彩纷呈的盛典。新娱乐在线，上海报道。